好，白鹿台风呢持续影响台湾，目前呢垦丁状况如何？我们请记者邱君平来告诉大家。 是主播各位观众朋友，现在记者所在的位置呢，就在恒春这个龙盘公园这个地方哦。那么透过镜头，你可以感觉到哦，在当地这个时间，中午这个时间，这个风势呢已经开始变大，一阵一阵的呼呼的吹哦，而雨势呢也是一阵一阵的，那也越来越大的一个趋势哦。那么其实呢，在白鹿台风哦，这个早上7点钟哦，接触到恒春陆地开始哦，当地呢就出现了这个间歇性的风雨，这个风雨是一阵一阵的忽大。 那么中午这个时间呢是有越来越大，那也因为这个白鹿台风呢打乱了不少人的行程哦。来听一下稍早的这段访问。怎么会在这边？刚好之前的行程就是在这里。就这样，哎，为什么不撑伞？风太大了，反而危险。 那么可以看到呢，这个海面上的浪呢，一波一波的呢，也越来越大了。那么根据呢中央气象局的一个估计呢，在这个中午过后呢，这个恒春地区哦将会笼罩在这个白鹿台风的暴风圈里头，届时呢，这个风雨呢将会是明显的来变大哦。所以有提醒各位观众朋友一定要做好防台准备，并且要特别小心强降雨可能带来的灾害。好的，以上是现场为您掌握的状况，主播。